吃素的心是。接下来请收看经典读诵。今日道场同业大众，摄食力竭，行多种善，乃得人天花报，未得出世实果，寿终福尽，还堕恶趣，身坏苦逼，不能自勉。若非立弘誓愿，发广大心，无有百福庄严，离诸衰恼。相与今日，回当一心一意，愿念诸佛，起坚固志，发菩提心，发心功德不可称量，诸佛菩萨说不能尽，如是善力不可思议，岂得不至心，学在一意。大吉经言，譬如百年暗室，一灯能破，勿为一念心轻而不努力。相与胡贵合掌，一心遍缘十方一切三宝，心念口言，众等今于十方一切诸佛前，十方一切尊法前，十方一切菩萨前，十方一切贤圣前，这心正念起因众心，不放一心，安住心，要善心，度一切心，复护一切心，等诸佛心，发菩提心。众等从今日去，制作道场，不着人天心，不起声闻心，不起辟支佛心，唯发大乘心，求一切种智心，成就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心。唯愿十方尽虚空界一切诸佛、大地菩萨、一切圣人，以本愿力先为我证，以慈悲力加住摄受，令众等今日发心，在所深处坚固不退。若堕三途，即处八难，于三界中受种种身，受种种苦，难堪难忍，是不以苦故退失今日大心。临入无间大火轮中受种种苦，是不以苦故退失今日大心。此心此愿等诸佛心，同诸佛愿，重复至诚，顶礼三宝，众等从今已去，至于成佛，不舍二法，知一切法空，度脱十方一切众生，相与至心，等一痛切，五体投地，心念口言，众等不为自身，求无上菩提，而为救济一切众生，取无上菩提。从今已去，至于成佛，是当贺覆无量无边一切众生，起大慈悲，尽未来际众生。若有三途重罪、六趣恶难，众等是不必重苦，以身救护，令此众生得安稳地。唯愿十方尽虚空界一切诸佛，南无弥勒佛，南无释迦牟尼佛，南无莲花光游戏神通佛，南无财功德佛，南无德念佛，南无善名称功德佛，南无弘焰地闯王佛，南无善游部功德佛，南无宝华游部佛，南无宝莲花善住梭罗树王佛，
南无斗战胜佛，南无善游不佛，南无周匝庄严功德佛，南无弃婴盖菩萨，南无吉根菩萨，南无无边身菩萨，南无观世音菩萨。愿以大慈悲力，现为我证，令众等今日发菩提心，行菩萨道，在所生处具足成就，所到之地一切解脱，重复至诚，五体投地，顶礼十方一切三宝。众等不为自身，求无上菩提，为度十方一切众生，取无上菩提。从今已去，至于成佛。若有众生愚痴黑暗，不识正法，起诸意见者，复有众生虽修道行，不达法相者，如此众生乃至未来众等，是以佛力、法力、贤圣力种种方便，令此众生皆入佛会，具足成就一切种智，相与至心，等一痛切，五体投地，皈依十方，尽虚空界一切诸佛。南无弥勒佛，南无释迦牟尼佛，南无普光佛，南无普明佛，南无普净佛，南无多摩罗跋旃檀香佛，南无旃檀光佛，南无摩尼幢佛，南无欢喜藏摩尼宝积佛，南无一切世间乐见上大精进佛，南无摩尼幢灯光佛，南无慧聚照佛，南无海德光明佛，南无金刚牢强普散金光佛，南无大强精进勇猛佛，南无大悲光佛，南无慈力王佛，南无慈藏佛，南无慧上菩萨，南无常不离世菩萨，南无无边身菩萨，南无观世音菩萨。仰愿诸佛诸大菩萨，以大慈悲力、大智慧力、不思议力、无量自在力，降伏四魔力，断除五盖力，灭诸烦恼力，无量清净业尘力，无量开发观智力，无量开发无漏慧力，无量无边神通力，无量度脱众生力，无量复护众生力，无量安稳众生力，无量断除苦恼力，无量解脱地狱力，无量嫉妒恶鬼力，无量救拔畜生力，无量摄化阿修罗力，无量摄受人道力，无量尽诸天诸仙漏力，具足庄严实地力，具足庄严净土力，具足庄严道场力，具足庄严佛果功德力，具足庄严佛果智慧力，具足庄严法身力，具足庄严无上菩提力，具足庄严大涅槃力，无量无尽功德力，无量无尽智慧力。仰愿十方尽虚空界一切诸佛诸大菩萨，以如是无量无边自在不可思议力，不为本事，不为本愿，悉以施予十方一切四生六道众生及今日同发心者，必使具足成就诸功德力，具足成就菩提愿力，具足成就菩提行力。今日十方若忧若险，若愿若亲，若非愿亲，四生六道有缘无缘，穷未来际一切众生，以此忏法永得清净，在所生处同得如愿，一向坚固，心无退转，等与如来俱成正觉，乃至后流一切众生亦于愿者，皆悉令入大愿海中，即得具足成就功德智慧，同诸菩萨满十地行，具足一切种智，庄严无上菩提，究竟解脱。发愿第五，今日道场同业大众，相与以德发大心境，悉用无量，一复应发如是大愿，等一痛切，五体投地，
皈依世间大慈悲父，南无弥勒佛，南无释迦牟尼佛，南无旃檀窟庄严圣佛，南无贤善首佛，南无善意佛，南无广庄严王佛，南无金刚华佛，南无宝盖照空自在力王佛，南无虚空宝华光佛，南无琉璃庄严王佛，南无普现色身光佛，南无不动智光佛，南无降伏诸魔王佛，南无财光明佛，南无智慧圣佛，南无弥勒仙光佛，南无药王菩萨，南无药上菩萨，南无无边身菩萨，南无观世音菩萨，愿以不思议力同家富户领众等所有誓愿，皆悉成就，在所深处常不忘失，究竟无上菩提，成等正觉。众等从今日去，愿生生世世在在处处常得意念，发菩提心，令菩提心相续不断。众等从今日去，愿生生世世在在处处常得奉事无量无边一切诸佛，常得供养，供养众具皆悉满足。众等从今日去，愿生生世世在在处处常得护持达成方等一切诸经，供养众具皆悉满足。众等从今日去，愿生生世世在在处处常值十方无量无边一切菩萨，供养众具皆悉满足。众等从今日去，愿生生世世在在处处常值十方无量无边一切贤圣，供养众具皆悉满足。众等从今日去，愿生生世世在在处处常得奉报复印慈恩，有所奉给随心满足。众等从今日去，愿生生世世在在处处常得奉持和尚阿舍离，所应供养随念满足。众等从今日去，愿生生世世在在处处常得奉持大力国王，共心三宝使不断绝。众等从今日去，愿生生世世在在处处常得庄严诸佛国土，无有三恶八难之名。众等从今日去，愿生生世世在在处处四无碍智六神通力恒德现前，常不忘失，以此教化一切众生，相与至心等一痛切，五体投地皈依世间大慈悲父。南无弥勒佛，南无释迦牟尼佛，南无是净光佛，南无善集月音妙尊智王佛，南无龙种上尊王佛，南无日月光佛，南无日月珠光佛，南无慧翻圣王佛，南无狮子吼自在力王佛，南无妙音圣佛，南无长光床佛，南无观世灯佛，南无慧威灯王佛，南无法身王佛，南无须弥光佛，南无须曼那华光佛，南无优昙波罗花殊胜王佛，南无大慧力王佛，南无阿处毗欢喜光佛，南无无量音声王佛，南无山海会自在通王佛，南无大通光佛，南无财光佛，南无金海光佛，南无一切法常满王佛，南无大势至菩萨，南无普贤菩萨，南无无边身菩萨，南无观世音菩萨。又复皈依如是十方尽虚空界一切三宝，愿成诸佛诸大菩萨一切贤圣大慈悲力，令众等所发誓愿所生之处随心自在。众等从今日去，又愿生生世世在在处处
若有众生见我身色，即得解脱。若入地狱，一切地狱变为净土，一切苦缘变为乐具，令诸众生六根清净，身心安乐，如第三禅，断诸以往，八出无漏。众等从今日去，愿生生世世，在在处处。若有众生得闻我身，心即安稳，灭除罪垢，得陀罗尼，解脱三昧，具足大忍，辩才不断，具登法云，成等正觉。众等从今日去，愿生生世世，在在处处。一切众生得闻我名，皆悉欢喜，得未曾有。若到三途，断除众苦。若在人天，尽诸有漏，所向自在，无不解脱。众等从今日去，愿生生世世，在在处处，于一切众生，无有与夺之心，无有怨亲之想，断三毒根，离我所，心要大把，等行慈悲，一切和合，犹如圣众。众等从今日去，愿生生世世，在在处处，于一切众生，心常平等，犹如虚空，毁誉不动，愿亲一向，如深广心，学佛智慧，等视众生，如罗侯罗，满十住业，得一子弟，离于有无，常行中道，相与至心，等一痛切，五体投地，皈依世间，大慈悲父。南无弥勒佛，南无释迦牟尼佛，南无宝海佛，南无宝音佛，南无宝乘佛，南无宝光佛，南无宝床幡佛，南无宝光明佛，南无阿处佛，南无大光明佛，南无无量音佛，南无大明称佛，南无得大安稳佛，南无正音声佛，南无无限尽佛，南无月音佛，南无无限明称佛，南无日月光明佛，南无无垢光佛，南无净光佛，南无金刚藏菩萨，南无虚空藏菩萨，南无无边身菩萨，南无观世音菩萨。有复皈依，如是十方尽虚空界一切三宝，愿众等已经忏悔发愿功德因缘，愿四生六道从今日去至于菩提，行菩萨道，无有疲厌，财法二施，无有穷尽，智慧方便，所作不空，随根应病，受以法药，一切见闻同得解脱。众等又愿从今日去乃至菩提，行菩萨道，无诸流难，所到之处常能做大佛事，建立道场，得心自在，得法自在，一切三昧无不能入，开总持门，显示佛果，居法云地，住甘露雨，灭除众生四种魔怨，使得清净法身妙果。众等今日所有众愿，悉如十方诸大菩萨所发誓愿，所有众愿悉如十方诸佛本修行时所发一切大愿，广大如法性，究竟如虚空，愿众等得如所愿，满菩提愿，一切众生皆悉随从，得如所愿。仰愿十方一切诸佛，一切尊法，一切菩萨，一切贤圣，以慈悲力现为我证。又愿一切天主，一切仙主，一切善神，一切龙神，以永护三宝，慈善根力现为正知，令诸行愿随心自在。发回向心第六，今日道场同业大众，已发菩提心境，已发大誓愿境，次应发回向之心，
相与至心，等于痛切，五体投地，皈依世间，大慈悲父。南无弥勒佛，南无释迦牟尼佛，南无日光佛，南无无量宝佛，南无莲花最尊佛，南无圣尊佛，南无金光佛，南无梵自在王佛，南无金光明佛，南无金海佛，南无龙自在王佛，南无树王佛，南无一切花香自在王佛，南无勇猛直持老丈气舍战斗佛，南无内丰珠光佛，南无无量香光明佛，南无文殊师利菩萨，南无妙音菩萨，南无无边身菩萨，南无观世音菩萨。又复皈依如是十方尽虚空界一切三宝，愿以慈悲力现为我证。众等愿过去已起一切善业，现前所起一切善业，乃至未来当起一切善业，若多若少，若轻若重，悉以回施四生六道一切众生，令诸众生皆得道心，不向二乘，不向三有，同共回向无上菩提。又愿一切众生所起善业，若过去，若现在，若未来，各个回施，不向二乘，不向三有，同共回向无上菩提。今日道场同业大众相与发菩提心境，发大誓愿境，发回向心境，广大如法性，究竟如虚空，去来现在一切诸佛、诸大菩萨、一切贤圣，皆为证明。重复至诚顶礼三宝，众等发心发愿，其事已毕，悉用无量。重复至心，五体投地，奉为国王地主、父母师长、历劫亲缘、一切眷属、善恶之事、诸天诸仙、护世四王、主善拔恶、守护持咒、五邦龙王、龙神八部、一切灵奇、过去现在穷未来际、一切怨亲及非怨亲、四生六道一切众生、皈依世间大慈悲父。南无弥勒佛，南无释迦牟尼佛，南无狮子响佛，南无大强精进勇力佛，南无过去坚住佛，南无古英王佛，南无日月音佛，南无超出众华佛，南无世灯明佛，南无修多益宁佛，南无宝轮佛，南无常灭度佛，南无净觉佛，南无无量宝华明佛，南无须弥布佛，南无宝莲花佛，南无一切众宝普及佛，南无法轮众宝普及丰盈佛，南无树王丰长佛，南无围绕特尊得净佛，南无无垢光佛，南无日光佛。又复敬礼过去无数劫诸佛大师海德如来，敬礼无量无边尽虚空界无生法身菩萨，敬礼无量无边尽虚空界无漏色身菩萨，敬礼无量无边尽虚空界八心菩萨，敬礼心正法马明大师菩萨，敬礼心相法龙树大师菩萨，敬礼十方尽虚空界无边身菩萨，敬礼十方尽虚空界救苦观世音菩萨。佛法浩瀚无涯，读诵大圣经典，既能开发智慧，更丰富生命。欢迎十方大众踊跃护持本节目，护持账号19658482，19658482，户名中华印经协会。学佛要为众生而学，为众生而行。
诸佛菩萨是以慈爱与悲心感动了我们。这就是佛菩萨的力量，以慈悲为武器，忍怒为力量。身为佛弟子，就要爱护生命。学习佛陀的无私与慈爱，实践慈悲度众的菩萨事业。开放我们的心胸，真实地皈依三宝佛法身，让我们的心融于三宝之中。护身功德殊胜行，无边胜福皆回向，普愿成溺诸众生，速往无量光佛刹，十方三世一切佛，一切菩萨摩诃萨，摩诃般若波罗蜜。法水永长流，生命便是慈
杯造就生命之美。接下来请收看早课